最近这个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今天直接把车开到河边，就在这个帐篷底下打个窝，等会儿就躲在这个帐篷下面钓。我才刚打了窝，这边已经开始上鱼了。啥子鱼？草鱼啊！这个季节不用等太久，而且刚才还打了粉窝料的，发窝非常快的，直接开饵就可以开钓。哦，这边又中了。啥子鱼？今天就坐在这个帐篷下面钓，选一只2.7米的短杆子。线组的话用的是3立漂的通线，0.4号线配1号钩，足够了。哎，来了，小马口。哎，又来了，这条要稍微大一点点。这个钓位不管它鱼大鱼小，只要有口就非常舒服。随便拿一条钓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你看这个马口就可以了。你看，下去就钓了一个马口。丢下去就吃了一口，没反应过来。哎，又来了。这条还可以。哦，这条发射的马口个体不大，大概12公分左右。哎，这条是啥鱼？这么猛！哦哟，我靠，白条！这个白条的口非常猛，基本上都是把漂给你拖着走。这种鱼我还是不想要的啊！走吧。来了个小螃皮，他们说这个鱼是苦的，我先给它收起来，待会儿验证一下。又中草鱼了吗？你跟着它走，你跟着它走。这0.4的线1号钩中了一条大鱼，从上面溜到下面。过来，来，过来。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给他喝2口水。他还在搬呢。没事，你把牵过，把牵过。不牵，在哪儿哦？这边，草里面。来，过来。哎，不进草，别让它进草。快点，去我家的。哦，来。来草尾，酸菜鱼闻到了。我去，给拿来我看。哇，好漂亮这个颜色。我去，肯定有斤多。1号钩从上头流出下来，真的是1号钩哦。这边又中了，这中间的鱼情简直不得了。拉过来，往这边空。不要提线。你搞啥子哦？哇靠！你这操作居然没掉！有好大？没有劲嘛。往阳去。他们这样一整，2条草鱼直接在我窝子里面遛鱼，我这个窝子就报废了。他们接着钓，我来煮鱼。又来了一条，这条要稍微小一些。今天人家肥得比你还凶。搞简单一点，煮个火锅鱼。
这种小鱼用来煮火锅鱼的话，就要给它炸透，等会儿就没有小刺。好，没有米饭，用土豆打底，把刚才炸好的鱼放下去，煮个几分钟之后，再放上你喜欢的配菜就可以了。你去补个窝饭，吃了就去掉。哦，差不多。带起雾气热死人。你看，我的手跟我的脸两个比，我今天又晒一根。还好他手有黑色，我手黑，超级不对。不少色。哦。胖皮的鱼。你们说这是苦的吗？他们说是苦的，我没吃过。哪儿是苦的嘛？我上一个呢？这儿他们说是苦的。不苦。在户外，不管露营也好，钓鱼也好，最后一定要把我们的垃圾打包带走。